们来信啦，鹏鹏好高兴。小朋友们来信啦，鹏鹏好高兴。哈哈，快来让我们看看是哪位小朋友给我们寄来的吧。你知道吗？我游泳班的教练呀，可狠了。在我学习三堂课的时候，他就把我的浮板啊、泳车全给撤了。我害怕，我哭的呀。苏教练说：“教练啊，我爱你呀、啊，你可别松手啊。”教练说：“你话太多了，你再说你就喝水了，我就松手了。”哇，这位小朋友真棒啊，他将有机会获得我们送出的精美礼物哦。你也想得到我们送出的精美礼物吗？那就赶快给我们写信吧。我们的地址是北京市100038信箱123分箱小小智慧树栏目鹏鹏收。我们的邮政编码是100038。